很多人养乌龟都会把乌龟养死，养龟需要注意哪些事项呢？一，你不需要为乌龟的饮食发愁，因为乌龟基本上什么都吃。二，把乌龟尽量养在大一点的鱼缸，这样它可以自由的游动。三，时刻保持鱼缸的卫生，经常给乌龟换水。四，经常带它晒晒太阳，晒太阳可以补钙。五，不要给乌龟吃冷的东西，还要控制好它吃东西的时间。六，水量要没过乌龟的壳，也不要太浅。七，乌龟胆子比较小，有的时候没有安全感，所以要给乌龟设置躲避处，养得好的话它送你走是没什么问题的。